养科是台南的重要产业，却衍生难解的废弃物问题。保利龙，保利龙，还是保利龙？我们在明年初大概就会正式公告进用保利龙。哦，这个会产生那个颗粒，它这个也是会产生那个颗粒啊，不是都一样吗？养科不用保利龙还能怎么做？海废问题有解吗？7月12日星期一晚间10点，公视我们的岛，柯南怎么解？